这一讲我们继续聚焦在巫蛊事件。首先看一看上一讲刘家的问题，太子刘据自杀，皇后媚子夫自杀，媚家的人死了干干净净。那么武帝是不是揣着明白装糊涂，一切的一切只是为了做一个局，以便彻底铲除魏氏的势力，给自己真心相中的继承人扫除障碍呢？确实啊，有一批学者是从这个角度来理解整件事的。那么新问题也就随之而来了。刘据7岁被立为太子，到如今已经30年了，武帝为什么突然间要下这种重手呢？相应的解释是，武帝和太子刘据在政策的基本路线上大有分歧，甚至可以说是格格不入。所以在武帝而言，只有彻底肃清太子势力，才能确保自己留下来的政治遗产。但以上种种都只是猜测，并没有任何一点稍微过硬的证据。从《史记》和《汉书》的记载来看，我们只能知道皇后卫子夫早已经失宠，武帝陆续有新欢，新欢呢又陆续给武帝生出了新的可爱皇子，所以武帝和太子之间的亲情纽带不会很牢固。太子刘据死后巫蛊之祸的主线情节宣告结束，《资治通鉴》在这一刻特地回顾从前，说当初武帝为太子设立博望院，让太子在这里招贤纳士，喜欢谁就可以留下谁，所以太子宾客当中多半都是异端分子。这段记载出自《汉书·伍子传》，传达出来的信息是太子身边呀，坏人太多，好人太少。所以司马光总结历史教训，给出一段语重心长的陈光乐，说圣明君主交于太子都会精心挑选好人安排在太子身边，但是就算一大群好人天天在太子身边，对太子进行沉浸式教育，让太子从小耳濡目染的都是好人好事，依然会有些孩子出好人好事而不染。可武帝倒好，任凭太子自行挑选宾客，这注定不会有好结果。道理很简单，正直难亲，单于议和。这是司马光掷地有声的原文，意思是说啊，正直的人缺乏亲和力，和他们打交道并不舒服，而谄媚小人刚好相反，特别亲人。在中等姿势的人而言，这就是人之常情。让太子根据自己的喜好挑选宾客，注定会是小人扎堆，把太子也给带埋了。在司马光看来，巫蛊之祸的根苗在于武帝对太子的教育太不尽心。追溯到《汉书》记载的话，班固虽然迷信天意，但差不多也有这样的看法，不然呢也不会特意给博望院记上一笔了。站在纯儒角度来看，这种观点并不算迂腐。假如司马光当时也是太子老师，一定会痛斥实德，坚决阻拦太子兴病动武的。不过这种事情，世人总会以成败论英雄。对照唐朝初年的玄武门之变，齐王李世民麾下的精英基本也都是李世民根据自己的喜好挑选的。这些人煽动叛乱，又是射杀太子，又是对皇帝逼宫。假如他们失败了，就会和李世民一道被钉在历史的耻辱柱上；而假如刘据成功了，未尝不会是另一个李世民。巫蛊之祸后面还会有不小的余波，但我们遵循《资治通鉴》的编年顺序，先让这场悲剧告一段落，看看同年之中的其他事情。先是发生了一场地震，然后商丘成升任御史大夫，这是接替了鲍胜之的岗位。商丘成被提拔是因为他在巫蛊之祸当中评判有功。同年立赵王刘彭祖的幼子刘演为平干芒，匈奴入侵上古郡五原郡，杀人抢劫。征和2年就这样在动荡不安的气氛里结束了。武帝征和3年春正月，武帝诏令短途出巡，匈奴照例发起入侵。3月，武帝派2师将军李广利率7万人出五原，商丘成率2万人出西河，马通率4万骑兵出酒泉，出击匈奴。夏5月，大赦天下。新出场的这位马通和商丘成一样，也是因为在巫蛊之祸当中评判有功被提拔起来的。
这一时期，匈奴逐渐调整出一种新的战术，敌进我退，敌退我追。听说汉帝国大举北伐了，匈奴就开始向北退却，退到遥远的北境之后，找一条河，将老弱和辎重安置在河的北岸，战斗人员集结在河的南岸，迎战汉军。汉军这边，商丘城军团扑了个空，只好掉头撤军。而就在这个时候，匈奴大将和李陵统帅3万骑兵追杀过来了。这时候的李陵应该是真心实意为匈奴效力了。但商丘城确实是以援的用将，转战9日之间，让匈奴付出了很大的代价，被迫撤军。至于马通军团在天山脚下遭遇匈奴大军，貌似会有一场硬仗，但匈奴见汉军强盛，直接撤退了。马童自始至终就没能和匈奴接战。不过马童军团虽然没有斩将千骑之功，却对匈奴起到了很好的压制作用，让汉帝国在一个支线剧情上大获全胜。事情的起因是马通军团走的是西线，武帝担心车师国会配合匈奴袭击马通，所以派开陵侯程勉统帅西域6国联军围攻车师。这是程勉第2次打车师。早在9年之前的天汉2年，武帝封匈奴降王程勉为开陵侯，让他统帅楼兰军队攻打车师国。当时匈奴以数万人救援车师，程勉作战不利，只得退兵。如今时隔9年，匈奴因为没敢和马通军团接战，所以失去了救援车师的机会。车师国上到国王，下到全国百姓，被程勉全部带回了汉帝国。这就意味着程勉退走之后，车师国的土地变成了无主之地，将来就要归于匈奴了。最后我们重点看看李广利军团的表现，这才是这次北征匈奴主线当中的主线。一开始李广利取得小胜，乘胜追击，一路追到范夫人城。今天呢，已经很难确指范夫人城到底在什么位置了。谭其骧先生主编的《中国历史地图集》将它标注在今天蒙古国内达兰扎兰加德城西北。胡三省、袁颖、应绍的注释，这座城原先是一位汉将主持修建的。在达死后呢，他的妻子率领余部继续修缮，并且守卫这里，所以得名为范夫人城。当然，这个说法有几分真实，几分传说，已经是无从考证了。总之，李广利这一次深入匈奴北境，匈奴却只是逃跑，不敢应战，局面似乎不错。而就在这个时候，李广利忽然接到了后院失火的消息。事情还要追溯到李广利刚刚接受委任，即将率军出征的时候，当时丞相刘屈毛在湄水为他饯行。李广利嘱托了刘屈毛一句话，希望刘屈毛可以尽快劝说武帝立昌邑王刘伯为太子。刘屈毛满口应允下来。李广利之所以会有这样的嘱托，刘屈毛之所以会满口应承，是因为昌邑王刘伯是李夫人的儿子，也就是李广利的外甥，而李广利的女儿是刘屈毛的儿媳。既然有这种关系在，而武帝毕竟还要立一位太子，那么只要趁热打铁，让昌邑王刘伯当上太子的话，李广利和刘屈毛就不愁将来的荣华富贵了。这里还需要交代一下，李夫人作为一顾倾人城，再顾倾人国这句诗的女主角，不但容貌绝美，而且很有生活智慧，只是死得太早。当初在她病重的时候，武帝来看她，但她执意不和武帝见面，只是把儿子刘伯和兄弟们的未来郑重托付给武帝。旁人都不理解，说皇帝那么想见你，你怎么就那么固执呢？反而把皇帝气走了呢？李夫人说出一句名言，原话是：以色示人者，色衰而爱弛，爱弛则恩绝。李夫人深知武帝对自己的感情完全是建立在好色这个基础上的，一旦让武帝看到自己病重时候的憔悴模样，武帝只会嫌弃，而这一嫌弃，就算当下答应了要对自己的儿子和兄弟们好，将来也做不到。李夫人的死确实给武帝留下了绵长的思念，但武帝毕竟不是普通人，时间更不是普通的良药。后来要么是李延年自己，要么是李延年和李绩两兄弟
恃宠而骄，甚至和皇宫里的女人发生了不正当的关系，被武帝灭了族。也就是说啊，李家赖以获得荣华富贵的核心人物李夫人早已经死了，武帝也没有那么顾念旧情，把李延年和李继兄弟灭了族。李家呀，这一代人就剩下一个李广利了，不妨设身处地替李广利参谋一下，他还能怎么办呢？我们下一讲再见。